新闻一开始来关心，行政院长赖清德南下彰化，参加彰化县政府25号下晡伫咧彰化县政府宴会厅所来举办的莅临首都幸福彰化产业论坛，同时嘛来发表专题演讲。赖清德嘛一再肯定为民国所率领的彰化县政府团队，嘛学了哦，这为民国就亲像是中台湾的绿巨人。行政院长赖清德南下彰化参加县政府举办的莅临首都幸福彰化产业论坛。赖清德在发表专题演讲之前，也再次来肯定县政府团队的努力。有执行力，另外呢，也有很大的热忱为县民服务啊。他就像是中台湾的绿巨人一般呐、啊。谁可以想得到，过去魏明谷县长的努力？把园林的台铁铁路在地面上把它撑高到变成高架，在今年一月份，我也来到彰化县宣布，啊，我们的彰化台铁也要高架化。我彰化彰化市公务医生啊！在地赖清德来进前，立法委员王惠美嘛伫咧现场演出行动剧，希望彰化铁路高架化会当纳入行政院的前瞻计划。建设。我们不分男女，携手一起来合作，让我们的铁路高架化能够早日来完成。改造彰化，我们非常重要，是要把我们的铁路高架化纳入前瞻，这是一剂很重要的强心剂。王惠美用行动剧来表达诉求，不过民进党彰化市长参选人林世贤则是来吐槽。我立委反对彰化学生，我立委反对彰化学生。双方一句来一句去，差一点仔就爆发冲突。最后，王惠美嘛将订正书交予赖清德，但是魏明国伫台顶却也再一次做出回应。或者是前方的经费，这个都不是重点。重点是如何让彰化市的铁路高架化跟彰化县政府迁移结合在一起。我们要打造彰化火车站成为一个新的特区，就好像新板桥特区一样。王惠美强调，公布预算充满上侪无确定性，新北市会当用前瞻计划预算来执行交通建设，彰化县为什么无法度？包装新闻，张世良，彰化采访报道。